赋得暮雨送李昼。五言律诗，唐·韦应物。楚江微雨里，建业暮中时。默默翻来众，明明鸟去迟。海门深不见，浦树远寒滋。相送情无限，沾巾比散丝。傍晚，微雨，韦应物独自站在江边，送走了他的友人李昼。雨水打湿了帆船，也打湿了飞鸟的羽翼。在迷蒙暗淡的夜雨中，一切都显得那样沉重而迟缓。一如诗人的心境，友人的帆船渐行渐远，再也看不到了。只有江边的树木站在雨幕之中，显得孤独又寂寥。一连六句写景，将阴沉压抑的氛围渲染到极致，诗人再也抑制不住自己的情感，不禁潸然泪下，离别的愁绪也随之喷涌而出。男儿有泪不轻弹，不是韦应物的泪点滴，只是他对友人格外深情。